款就无问题。骑士，时间要到了。受不了寒冷了吗？
不能拿走我的小马。死亡骑士，时间要到了。可恶！手术开始。带小龙比带小孩还累。手术开始。你只是暗中操纵你的木偶。带小龙比带小孩还累。这样就够了。圣光会净化那些污秽的东西。大家跟上帕子，怪物。是暗影操纵的木偶，跟我一起去！消失吧，怪物！
这关就无问题。This way， 跟来，跟我一起唱。我什么都不会讲。这关就无问题。过来，过来！圣光会净化那些污秽的东西。手术开始。过来，跟我一起唱。手术开始，跟我一起唱。跟来，帮你治疗，好好把握住，因为你看不到明天的太阳。你赢得了无尽的苦痛。我死一次不要紧啦。需要帮忙吗？多给你一点时间。他是暗影操纵的木偶。大家跟上拍子。带小龙比带小孩还累。贼猛的感觉真好。大家跟上拍子。大家跟上拍子。一起唱。慢慢来。好听啊。
的传染性很强。可是这该不要紧呐。一起唱，所有生命都会终结。